昨天有网友发来私信询问自己车辆车门被腐蚀情况如果发生这种车门被腐蚀的非常严重的情况，我们一般都是先检查我们车辆的车门雨水排水孔是否被堵塞。雨水排水孔位于我们车门的最下方，会被这个密封胶条所遮挡，所以一般我们不容易察觉。那么我们把密封胶条掀起来，一般在车门的边角或者中间部位都有排水孔。名片是堵塞我们的车门排水孔的主要原因，因为我们停放好以后在夜间经常有人摘这种名片小卡片之类。那么我们在打开车辆上车以后降下车窗，那么名片就会被它带入这个车门内部，那么下了雨以后腐蚀堵塞我们的雨水孔。现在我们做个实验，我用纸团堵塞了我的排水孔，那么就像名片被卡在这个我们的堵水孔一样。那么用在车窗玻璃上进行倒水这种情况就是雨水不能正常的排出，那么是积累在我们车门内部，对我们的车辆车门进行一个腐蚀。在日常我们如果有发现车门被腐蚀的一个情况，我们可以通过在车窗玻璃上进行倒水，检查这个水是否通畅。其次我们可以摇晃车门，检查内部是否有异响判断里面是否有这种异物。